齐柏林先生在102年年底发表了一系列看见台湾影片。那在103年，刚好我们学校引进了数台多轴飞行器。那我一直在构思如何将这些多轴飞行器融入教学。那刚好我在将这些课程融入以后，对飞行的原理介绍以及飞机的构造等等，同学对它非常的反应热烈。那刚好当年底有发生了石门水库10年大旱，我带他们去做水库的空拍。那也刚好让借由这个空拍的议题，让他们对极端气候的一个改变、地貌的改变，以及那个环保的意识都有所启发。那个专题制作，我们已经把4轴飞行器都做好了，大家已经都组装完了，电路也调整好了。但是我们下一节课就准备要去飞了。那我现在这一节课，我想说再跟大家提醒一下，你的遥控器要怎么控制？要不然到那里现场你的飞了就不知道飞到哪里去了，就不见了，白装了半天。所以说我现在在讲，希望大家认真听。那我也要请那个郑哲云助教来跟各位指导一下。如果大家有什么问题，他经过你旁边的时候，你都可以请问他，或者是举手，他就会到旁边来帮助你。好，现在请把你的那个遥控器拿出来，遥控器拿出来。这遥控器，这是大概是6个通道的一个遥控器。来，我们一个一个跟各位介绍。第一个，我们这个遥控器是美国手的。美国手的跟日本手的有什么差别？美国手的是左手是油门控制，日本手的话油门在右边这个控制，所以我们这是美国手的哈，也比较顺应我们那个控制的方向跟习惯。好，第一个我们要介绍这个叫做油门推杆，就是左手边的这个推杆。来，大家手推上去试试看。请大家手推上去试试看啊！左边这个叫油门推杆。那如果这个油门推杆向上推的话，飞行器就会升高；如果向下的话，飞行器就降低。干嘛什么意思？慢慢也就是说，我这个向上推的时候，我这个飞行器就会向上飞；我向下的话，飞行器就会下降。有没有问题？但是我现在问各位一个最简单的问题：我要怎么样让它启动？谁知道？啊，一个知道，还有其他人知道？我不知道。我要让螺旋桨开始动的时候，2个通通一起向内侧，它就会启动咯。不是说你直接油门推了它上去，没有。一开始你要先上马达，4个马达都一起先开动，通通向内侧内关，这样一起扣进来，它就会旋转。那你要关机的时候也是一样，内关，通通扣进来，它就关机。所以说你在空中你不要突然这样子啊。你这样一关，它就掉下来了，立刻失去动力。好，要注意到，我们开关先这样子开关以后，我们才开始后续的这几个动作。第一个，控制油门，油门向上推就是加大油门，那就冲上去了；油门向下推就降低油门，它就下来了。但是越到底越要慢，你如果用力一直到底，它就是重摔，立刻砸毁。好，这个就是油门摇杆。如果说你放在中间不动的话，它就会保持你在哪个位置，它就保持那个位置，它不会动，也不会上，也不会下。这个是油门摇杆。如果置中的话，它就会保留在原地。好，有没有问题？好，第二个，这个叫偏航杆。偏航杆的话，如果我们向左、向右，可以控制它的飞行器顺时针或者逆时针的一个旋转。什么叫顺时针、逆时针旋转？就这个飞行器。我向右转的时候，它就会顺时针这样子旋转。如果我这样子向左的话，它就逆时针。这有什么差别？因为这是有头的。什么叫有头？它有方向性的。各位，你为什么弄这种颜色？你应该知道它飞行的时候头在哪里，对不对？好，谁告诉我这组是谁的？这组4轴是谁的？哪一组的？啊，徐仁武，你们这组，你告诉我你们的头在哪里？蓝色那边，蓝色这边，这2个是头，对，所以我为什么要向左向右？就是我在空中这样飞的时候，我要飞到那个位置，我就要让它顺时针旋转或者逆时针旋转，让它头朝这边再继续飞。所以这就是要找头，顺时针逆时针旋转就是要找头，这样听得懂吗？哦，所以这是找头，找头以后我们才可以顺着头的手的方向继续飞行。好。再来，
我们在飞行器起飞的时候，要把油门杆推过中间位置哈，就是说你要推超过冲上去，但是到上面以后就要放慢，要不然就是一直冲了。各位要知道，我们这个遥控的距离是多少？1公里。所以你继续冲，超过我的遥控距离以后，这个就不见了，失控了，因为你不知道到哪里去了。所以说你要注意到啊，到上面就开始要微调了。 不要一直在往上冲，还有你一直做猛加油门的动作，很伤什么？伤电池、伤电，所以你的电量会消耗得很快。一般我们这个电池大概20分钟就要换了嘛，对不对？15到20分钟。但是你如果一直做加油门的猛冲、猛转、猛飞，那很快这个电量就。 是我们需要的图，之后我们再用我们的3D 印表机，之后来印出我们需要的。飞机的知识不再是死板板的白纸黑字，整个教学就活络起来了。同学们更有兴趣来研究飞行的原理跟架构。那他们知道怎么飞，同学们更想要自己设计一台。我就利用机会引导他们来从1、2年级所学的SolidWorks来自己设计。当同学从自己的手中做出自己的飞机以后，同学的开心以及老师的开心更是不可言喻。我会使来吃苦，我会使不管做啥，我会使什么代志我拢会使。我会使来吃苦，我会使不管做啥，我会使什么代志我拢会使。细汉时跟着歹路来行，厝内人的话拢无咧甲听。个人爱做兄弟，想要改变生活，有时阵没钱，咱嘛歹命。望着你我友情亲像断背山，我定定帮你渡过真济难关。感谢你伫我身边，将我往正路来牵，这份情我一世
的路，管他有谁人在乎，一切的苦的、笑的、痛的、幸福一起共度。我们要一起长大，共同到每个国度，要听到你的掌声尖叫，就是我的全部。这是我们走的路，管他有谁人在乎，感谢你在我身边，给我扶持，给我帮助，我绝不会认输，慢慢走，一步一步，兄弟，我们心连着心走我们的路。我们的路。有的人非常渴望自己梦想能够实现，就会以实际行动去完成它。有的人每天都在做白日梦，以为就会实现梦想，你深深吧。妈妈担心我会学坏，到庙里求福，到庙里拜拜，希望自己儿子有个好的未来。普遍家庭都这样，我不意外。你的路继续走，你的梦不会停，只要你想完成这一局，一定行。走一 part 就放弃，不做完太可惜，不就白费所有力气。就算拼卡都还是继续走，不会有的人也都学会有。每个环节我与我的兄弟团结，遇到困难就解决，这是我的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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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的路，我的路，我的路，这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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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选择的路，管他有谁人在乎，一切的苦的、笑的、痛的、幸福一起共度。我们要一起长大，共同到每个国度，要听到你的掌声尖叫，就是我的全部。这是我们走的路，管他有谁人在乎，感谢你在我身边，给我扶持，给我帮助，我绝不会认输，慢慢走，一步一步，兄弟，我们心连着心走我们的路。好，慢慢下，好，说对，到各景点去空拍，也启发了同学的那个对飞行器的一个飞行原理、飞机的结构以及维修的技巧，甚至说我们再让同学他的视野更加的开阔了。